看一下，啪啪啪的声音，你看，哦，我紧收嘞，靠腰，伤济啦，伤济。哦，先不管了，先不管了，对不对？再抽吧，这个就是另类的一种人生苦海，对啊。啊，这等下会开，好无？这内底怎么系统拢空气啦？哎呦，佫真正呢！哎，你有够巧的呢！会使你捌跳舞你也知的，还佫上下垫片来注意。到烂脚脸，哦，这个很难拆，拆起来之后，后来这2根拉掉，它是6缸的车架，用4缸的，这样空间会很大，下去操作。是开讲了哦，来这个上面，哇，他写这样子，安尼就好啊。对，应该是加点老油对了。好，上车了。Hello， 各位，这是王嘴。今天来拍什么沙？今天要来打开潘朵拉盒子，我们要来看这颗Power Pump它为什么会起泡。开始，咱们先来观望一下哦。这就是我刚136跳的啊，伊就是讲吼，系统有走空气落啦。啊，目前来看的话，哦，我是觉得应该是前面这边，我们要把它稍微清洗一下，哦，然后把它拆开，看里面到底自己翻新的机会有多高。好，开始摇。来，我们用比较打伤的方法，哦，也是一样出动化清剂，是有点奢侈啊，但是电车。哦，啊，最后片子拍好的时候，我们再把它拿给他，这样就好了。这正常是用，用那个啥洗眼镜就去洗啊。瞬间，好来，初步把它喷干之后，我们要开拆啦。你看，来哦，这个是那啥，13号的。应该是这边全部把它拆开这样而已啊。二来，那个出动气动扳手，电动扳手了。注意哦，这叫做打开潘朵拉的盒子哦。潘朵拉，好，伊这是我头前的对灯，不管。小恩讲的米龙虾，就是米龙虾。小恩最近拢咧听迄条米龙虾啊，1粒、2粒，好，靠腰的，迄个啥镜头头前咧作业，足歹作业的。哦，然后它这个靠腰，它这个在组装的时候，我们先记录一下哦，伊这个。LUK 边仔才有一个固定座，开啊！靠腰嘞！哇，来这个打开的时候，它2个垫片在下面，啊，这个上面就没有垫片了。哎呦，这比我所想我复杂哦。来哦，咱要来看卖这内底到底是安怎哦。啊，这个螺丝照道理应该是一样长的。所以我讲这个翻修哦，翻修起来交换一粒3000啦，3800还是讲，安尼算嘛，价格是可以。含咱想拢无共呢，含咱想拢无共呢，歹哦。这为什么要安尼咧？这跟我们想的不一样呢，靠腰嘞。这当撒起来。哦，这里有一个轴心，然后这个轴心下面是这样子的哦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应该是安尼，好，然后这里面哦就没有东西了，伊只有一个油入去吼。好，安尼，这个轴心是照这个所在，好 ，OK。看你靠背，我拄啊拔起来是方向嘞。
这方向照这个形来装就好啊。安尼我知影，我知道了。哦，它打开是这样子。哦，伊安尼嘛。哦，安尼我知影。哦，我讲我搁要破解种秘密啦。然后我是觉得在漏油的时候，可能是这个油封。哦，这个油封硬化。这数空气落。这照讲应该当杀起，但这主要一个关键，这毋知变哪起起来。哦，这个我们就不知道怎么拿起来了。哦，有内底咧海椒，你有看这叶片无？来，我来放大一下，因为手都很油。这有啊？我讲这个安尼，所以这个翻手也无简单。为什么咧拍？这是，这拍紧啊，无法度，这无解。安尼就讲这有烧料啦，这有烧料。它这个垫片，这是特殊规格，这你无外口无可能买有。哦，这你无可能买有诶。哦，所以你若讲向拄着，这嘛是爱去开啦，你知影？爱去了的啦。这有一个拍紧啦。我是觉得应该也不是这边在漏，因为这里漏无大，应该是这但这个轴承有无？这个不晓得怎么拉，不晓得怎么拉开。哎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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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赢！哎呦，我赢！哎呦，我讲真个，白龙雪订阅支持，真正诶。来仔细看哦，伊这怎么做安尼撒起来呢？伊才开。哦，这内底就敢若像迄个啥？迄什么转子引擎，你知无？像转子引擎安尼咧动啊。这照讲可以当扭起来，这个是还可以拉开，对，有无？干真好耍呢！好，来，这即摆才一支片哦，甲藏咧，再搁一支片，你即摆甲藏咧，伊就有方向的注意哦。即摆伊安尼哦，一支撒起来，一支拢会当撒起来，靠边一个叶片留的。我讲叶片就断去啦，叶片就断了啦，有没有看到？叶片就断去啦。无，这个绕一地，绕一堆。妈，这个在拍片上有够难用的。安尼啦，还搁另外一地咧，靠边的。我拄啊开，我刚应该无减一地哦。安尼啦，有无？它现在在动，转子引擎都会动啊嘛，对不对？这就会害出来嘛。好，食啦，我想哪有可能会漏去咧，对不对？操吧！基本上，这种物件无啥会歹。我个人这样觉得，不太会坏哦。靠腰诶，这个不太会坏了，我个人觉得了。安尼啦，哦，你敢会当捕捉较水咧？安尼咱个模拟者。所以我讲这要翻修，这无简单呢。不简单哦。来，有无？伊即摆伊就讲油害出来有无？伊就会这有安尼伫遐揪有无？干真好耍。好，之后我们要看，最主要是这个轴心。我知影。我赢。
我会翻修了，伊只有一个死辛苦摕起来，扭出去尔，所以这个叶片我们先把它拿下来。啊，我赢。哦，叶片1，哦2，来，啊，我赢。这样的翻修，这真有好赚。这你若摕有料的话啦，但是我是感觉这种足暴力的物件，无可能外口会摕到，你知道？我知啊。哦，这摕倒来时，我不要这跳进来，拿这个时间太久了哦。咁我这毋知带一颗基材发明的呢？哎呦嘛无呢，无啊！我知影哦，恁遐发明这是要巧的。伊这，它就这样拉，这样拉嘛，对不对？我知，真正，这死辛苦爱杀掉。哦，这死辛苦我们把它拿掉。这出歹鸟，这支买当杀起来，死辛苦杀掉，处理掉血细换掉，3800、3000就赚到了。来，问题是这个C型扣要拿起来，好像比C要难呢。这个感觉很像很硬的样子呢。对灯，这到底是要杀出来？这到底是要杀出来？这够歹翕的呢。你看这足歹用的呢。这一个洞啊！啊，我讲这要家己翻修有法度啦，但是麻烦啦。这钱嘛是用趁趁较紧就好啊。这无解啊。来，基材唔信邪。哦，这个很难拆，我想安尼插咧有无？啊，甲拱落，之后慢慢敲起来。我赢，我赢！我真正是基材，好，啊，这样换咧。我真正是基材呢，有没有基材？有基材刷基材，这是有基材刷基材。啊，我赢了！今天啊，我赢定落，你知道？我跟你讲啦 ，DIY 工具用最少的状态之下去拆，对不对？拆了起来才是厉害。这扭出来呢，这内底应该是哪像迄曲轴扑哩安尼无？拖出来，有无？是毋那迄个啥 Q 碰 O 碰不会高，对不对？啊，这毋知分倒正平，我毋知影。这应该是无分倒正平啊。哦，好，放好之后，所以就这样子啊。所以你若讲，然后要用伊乌链有无？应该是这个哦。那我们这个把它拿起来，哦，这以后会当对照，当翻修会当用，有一个番号我们可以对。反正伊这尾啊杀等于无，甲人交换等于伊嘛是都爱个顶翻啊。主要是前面那个么字形找不到啊，这个旁边这种东西也是觉得还好。杀起来，拄我手一插着，甲再有挂手套无，你们手都落红呀。哦，对不对？这个就买得到了。啊，这翻修这简单啦。啊，主要是这个乌油四路啦。这看底下突然库用一模一样呢。来，嘛擦干净。来，瞬间擦干净之后，伊这种套规应该是拢无变好啦。对，无变好的啦，有无？挑伫无用摘嘛。但是没关系啊。好，我们看里面。哦，这原理啊，那我们就不知道。然后我们把它，哦，这个把它撬开。所以这个以后要翻修就是这样子而已啦，对不对？把它拗开。不好拗呢，这到底是要怎拗呢？这个工具错误，赶快用这一支。哦，伤暗。这个讲出来是要怎讲？来，
这样子斜斜的哦，刚好去撑到这边，应该是会使哦。用土瓦炼钢的下去拆，出来了。唔知插过，靠要叫插破的，处理膜会插破，插破，插破的，插破倒，完全撬袂起来，主要是这个啦，哦，主要是这个关键。我看有啥物好撬的无？就用这支啊，对，这样就好啊，安尼撬起来。那开关器安尼，有无？有，这个细炉就歹买的哦。这个细炉很难买，我一看就知道这个很难买。哦，这个好跳，找到了。哦，这样的类，这像迄团库的油封的，这像进站的油封的，迪奥这像迪奥里奇的油封的，很像迪奥的曲轴油封的。嘿，干我这个翻新这件暴利这件好赚的，一个3000多。那我们把它记录一下。来，这个油封我跟它看很像那个进站的曲轴油封，真行哦。所以讲翻新这件暴利赚死你，赚死！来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哦，30嘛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我们来看那内径哦。哎，这有小可更大的哦，更大的就这样。哦，19，大概是19这边哦。然后我们拿起哦进站的曲轴，我们来比对电盘这一边的，套上去一定刚刚好。你看妈的有没有一模一样？稍微有点松了啊，但是这算零呀我，所以我来看这一个哦，轴心跟进站这边应该是一模一样的哦。来哦，这就打开潘多拉的盒子哇，19哦，19哦，来进站的曲轴哦，进站的曲轴这边。应该嘛是19，哇，有没有？有没有啦？我那个聊好，哇，我怎么个杀个暗哦？多19你看，公差几条嘛？我甲回较多好咧，差不多19啦。好，过一届哦。靠腰咧，绑水杆真正是奇才。外径是30嘛，换内径，伊正常这比19较细一寡寡，啊，就是叫放大的有无？这叫放大的嘛，因为咱个咱拄仔咧撬，的时候会有差，哦，这个，哇，所以这个变老油，啊，你即摆热胀冷缩型就重起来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哦，哦，它很像进站哦，另外这一边嘛，对不对？哦，这个嘛，一模一样哦，我袂甲你骗哦，完全一模一样。夭寿咧，你遐这3000几真好赚的，完全一模一样啊，完全一模一样。内径19，啊外径30。你看内底软软的这，这内底软软的这应该要18点多啦，18.9、18.8呀。哇，伊也差几条嘛，对不对？惊到呢！那我们去拿新的，那我们瞬间拿到全新的进站油封，它的外径30，哦，32.8，然后内径应该是18点多，
哦，17，哦，这个愈赞愈暗嘛，对不对？有没有？哦，伊这差几条尔嘛，来这边有没有？哇，而且放大诶，哦，放一个白龙雪发现到这天大诶秘密来，这较大一寡寡，但是当硬钱啦，哦，来，好来看哦。完全一模一样诶！哦，夭寿咧，夭寿咧！啊，这小可暗暗是正常诶啊，夭寿咧！哦，夭寿！哎，这是较，伊这较深，这较浅，这较深啦，差会遮尔啦。哦，夭寿！好来，啊，你即马安尼无？吃，这样塞进去绝对刚刚好，完全一模一样诶！我先甲藏下头，因为这我进站尾还搁倒，这是全新的啦。这外径好像有稍微小一点点啦，但是是还 OK 啦。哦，啊，你即马有无？即马这支，你赶快甲藏过。哦，林老师诶，完全麻麻，有没有麻麻？这叫做白同学打开潘多拉的盒子，恐怖呢！所以白同学这真正，白同学这真正恐怖诶，你毋知？有啦，差不多啦，对啦，一样啦，有无？啊，这只是较深尔啦。啊，你若讲较深来讲，你个小当都套2粒啦。对啦，一模一样，一模一样。吼，来归零哦。我怎么用力大概甲惊掉咧？3008，哇，这较大一寡寡，还佫大一寡寡的有无？还佫大一寡寡，拄啊好，这会使破案啊！所以螃水这频道真正会惊人咧。然后最主要困难的地方就是在哦，这2条，伊这2条这，但我讲这两个吼，这两较无差啦。我是觉得这2个可以不用换啦。伊这只是伫遐咧磨尔。哦，这2条，我感觉这个还好哦。啊，这摆伫遐滴滴洗。好，把它组装起来。